大力的吸一口气，哇，王小姐，那今天我们在精英酒店，很高兴能认识你。那听说你有鼻塞的问题很久了，鼻塞、过敏性鼻炎，然后也做过鼻中隔手术。这个多久了？就是一辈子，我现在38岁，一辈子。啊，哇，所以你从小就这样子？对，从小我因为鼻炎的关系，我去游泳，我去学乐器，练习用嘴巴呼吸。我后来有发现，用嘴巴呼吸不是最正确的方式。对，所以它对你困扰很大。对，所以我其实一直有在想要试着用鼻子呼吸，但是像比如说晚上睡觉之后会打呼蛮严重的小朋友，或者是老人没办法在我身边睡，会不会口干舌燥？晚上会口臭。好，那你一个晚上醒来几次？因为这样子3、4次吧，3、4次，所以也多尿，对不对？会频尿。对。对。来，现在我们这个产品呢是鼻舒眠，它是利用钛合金做的，它主要目的就是撑住我们人体呼吸道阻力最大的地方，叫鼻阀。我们直接拆开，试看看。我要怎么放进去？等一下我会教你，因为它是钛合金，可以任意的调整。好，那你等一下，我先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，大力一点。好久，然后很闷，对不对？好，你放进去，再大力的吸一口气。哇，来，你说一下你的感觉。用力的程度减少很多。对，觉得通畅很多。好，你以前有没有这么大量的空气过？只能用嘴巴才能这样。是。对，今天是你这辈子第一次这么大新鲜的空气吗？用鼻子是，感觉怎样？以前一直以来都是只能用嘴巴。所以我之前的时候用嘴巴呼吸能够吸到吸气量会比较多，但是因为之前它很需要控制副交感神经，要更平静一点，所以之前的时候我用鼻子呼吸，觉得需要用到的力气会多很多。是，现在感觉怎样？我没有这样感觉。是，真的舒服吗？真的。知道什么是鼻子呼吸？对，你之前有开过刀，有这么通畅吗？没有。我甚至开刀之后闻到我鼻子烧焦的味道。不是，怎么这么神奇？是啊，这我发明好久。我没有感受到它有撑开我的鼻子，没有异物感。对，因为它主要就是撑住你的鼻阀，这是人体呼吸道阻力最大的地方。对，这个还可以调整哦。你如果进气量要加大，你可以打开一点。那我打开一点试试看。也可以啦。你应该是2只手，1只手这样上下。这样大一点。好，这样也可以。如果不舒服，你再压小一点，是不是又更大了一些？哎呦，是，我觉得我一直以来用嘴巴呼吸是比较容易的，像譬如我跑步的时候，对，游泳的时候，不用跑步的时候做任何事情的时候，像譬如说他们都说跑步的时候要鼻子2吸，对，现在我觉得用这个可以，对，用这个就可以，可以，差很多，是，很开心能够帮到你，也很有缘分，对，谢谢。影片可以让我分享吗？我要分享到网络上，是，谢谢，好，是，我觉得不光是睡觉，连运动都可以用。OK， 可以啊，没问题。真的太谢谢你了，是，不会，发现新大陆。